1949年9月17日，中国人民解放军解放厦门，建制金门。为固守金门，10月10日后，国民党军两个军陆续撤至金门，至24日，守军兵力达40000余人。金门道位于厦门以东，由大小金门和大丹、二丹等几个小岛组成，距大陆最近处约5.5海里。攻取金门的任务由第3野战军第10兵团、第28军和第29军各一部担任，定于10月20日发起战斗，但由于船只严重不足，不得不将进攻时间推迟。10月24日20时许，登岛第1梯队3个团分别从联合、大登岛、后村等地起航。10月25日凌晨20时许，在约10公里的正面上开始登陆突破，但因遭敌军炮火拦阻，造成部分伤亡，船只大部损毁。登岛部队向敌纵深猛插，与处于优势的敌军浴血厮杀，终因弹药不济大部伤亡，余部退至古宁头坚守。我军血战至28日下午，战斗失利。在金门战斗中，我军官兵面对敌强我弱、后援不济的严峻形势，浴血奋战3昼夜，表现出了敢于压倒一切敌人而不被敌人所压倒的英雄气概。金门战斗为我军之后海南岛战役等提供了重要借鉴，对未来渡海登岛作战具有深刻的警示作用。